瓦楞纸猫抓板带锯切割机培训现场。对，点切割模式之后，你看这个加工速度哈，这个加工速度就是切割速度，这个速度。正常我们切直线的话，用5000、6000、7000都没问题，就是切曲线的时候，那种大弧可以速度稍微快一点，3000、4000。切那种很陡的弧，角度很小的那种，就角度越小就要越慢，因为它转不过来圈儿。对，慢慢转啊。对。那就像我们正常切平面这个要多少度？你像那个4000、5000、6000都可以，看你锯条质量。你锯条好的话，正常的话应该在5000左右。哦，你要是锯条好，可以用到8000。正常速度。对。5000左右。看到了吧？然后现在我们点运行，它就开始切了。瓦楞纸猫抓板带锯切割机培训现场。这是几千的速度5000，这就不慢了。这个切的直，因为它有记录。对，你之前那个切不直，因为它没记录。你买的锯条必须得带记录。